刚呢还没有 Q 完的影片来 Q 一下，我们来首先看一下恐怖电影中大多数呢毛骨悚然的金属声音都是这种乐器发出来的影片，应该是那个很多根的，很多根的，嗯，对对对，哎对，哦这个真的很恐怖，你们的史考特不是也有？史考特上次也带来一根，我现在里面有放水。连听刚的声音我都好想睡，没有想睡，我们到底是得嗜睡症？到底有没有这么想睡？吃饱就很想睡，好困哦、真的啊，怎么会这样？下个影片，台湾神人睡觉，台湾神人手指滑睡觉，玩滑板啊，影片。哎呦，我好小、哦。我以前也有一个是国中超红的，真的、啊。我小时候也有一个。手的灵巧度很厉害，就是要练。那、啊、你们会那个吗？就是这个从第一个手指头啊，第二个、第三个、第四个，不会，不太会。以前很多学生时期不是大家喜欢那边转笔转笔，可是我会这个，那是什么？就感觉很像会转。这个要重一点的笔才可以那个了。啊，你都怎么转笔？就这样子转呢、啊？哎呦，这只有这个，这只不太好转。我完全不会转笔，我就这样子而已。对，以前不会转笔的人都会像你这样一直这样，这样而已啊、然后就很想扒他头，说你可不可以不要这样一直这样。为什么不能这样？就是你就练嘛，就练嘛，就练嘛。我有一个很厉害的。这里帮我剪。这里啊，这里还有一只啊。谢谢。这个不行了。为什么？我要成功，我要成功。去哪？是吧？这个你上课转被老师打一顿。干嘛？你不能转，你可以不要打你吗？你是这样子打回来吗？哦，你是把它接回来啊。我们等你成功了。我已经好久好多年没拿没有拿笔。就在小时候转笔吗？我有时候转。小国中、国高中大家那么超爱转笔的好不好？好，不会转，不会转。你这个是往回打回来吗？转，不然就是哎，对啊。廖哥，麻烦可以给我们一支比较好转的笔吗？廖哥想问我们在靠腰。0.38，现在连握笔都很少。以前都会那个，就是买那种很好的，什么0.几、0.几的那个。可是我都是转0.5的。然后转一转，它就掉到地上，就这样，40块又没了。
可是我都是转，我都是转十块、十五块的那个。哦、是啊，0.5的，0.5最好写、那個。那个很好转，哎、欸，成功了。我再一次，再一次。哎、欸，一有人看就不会成功。那我们都不看，我们假装不看，我们假装不看。哦？没有。一 take 就不行了。一次就不行。好了。生什么气呀、啊？下面一个女警察要求司机把车开走，大吼一声，然后把车子举起来，影片。在心中拍的。没有错，就是我本人。Gotta move the car. Whoa, now that's bull. I'm just doing my job. There's a sign right there that says no standing. You can't be here. Why should I move now? You just gave me a ticket. Well, just doing my job. So how about you move that car, huh? I'm not moving. Take that ticket and shove it up your. All right. I'm gonna give you some help. All right. What the? 真的假的啦？是假的。Are you kidding me? What the hell? He's driving a car. Right. You're standing right in front of a bus stop, sir. You gotta move. No, I'm not moving. How about I show you? How about I show you how to move? Bite me. Yeah? Yeah. How about this, huh? How about I show you, huh? Don't you touch my car. 哎、欸，那可拉还是很轻啊！啊，它是有线，是不是？没有，他们有装置、啊。它应该后面，但后面有一根呢、啊。后面有一根呢、啊。Yeah！ 哈！那个车子，你知道后面有一根。Oh yeah！ Yeah！ All right！ And you're not gonna make me, and nobody else is gonna make me.、Okay? Oh yeah！ Yeah！ 哈！ Are you crazy？ 这种就是他是有这个很重啊。没有，他有一个装置的、啊。他应该也要。车子是。假的、哦，可是这车子是假的，也有中间，因为前面好北北呀。他不是抬啊，就是有人帮他抬嘛。There you go。对啊，就是。All right, wow, that was easy。他是一个，那是一个，这种是一个整人的，不是整人啊，就是那种。开玩笑。对啊，因为反正看到这种影片啊，你们知道怎么分辨真假吗？怎么样？就是只要在影片里面最主要的那几个人收音很清楚的话，就一定是谁的，因为他们就有别麦啊。哦。不然连路人跟风声跟车子啊什么声音都会去啊，因为他们有别麦，所以这样一定都是有 C 的或是好玩的。你真的很聪明哎！看一下那个英雄联盟释出河中巨怪石肯奇技能，哦，对不起，滩肯奇技能解析影片字卡。滩肯奇哦，那为什么字卡有点慢？对，他的新英雄叫做河中巨怪。他呢，汤肯奇呢介绍影片呢，然后玩家就可化身证明开心吞下所有东西到大肚皮里面的河中巨怪来制造呢多少，制造多打扫的机会，甚至呢吞下我方队友带入敌方阵营大闹一番。影片超想玩这只，这超级可是他的故事超级真的假的。Feeding his ego before devouring his hapless enemies entirely. In game, Tom Kench is a tanky monstrosity with enough raw stats and utility to slip into either a solo lane or supporting role. Once he's chosen his role, he uses his imposing size to swallow his enemies and carry his allies around the map. 对啊。好可爱。哦，好大哦。Tom Kench's passive is an acquired taste. He applies stacks of his passive to enemy champions he strikes with basic attacks or damaging abilities. Once he applies 3 stacks, well, he can do things to them. We'll get to that in a minute. Tom Kench can apply passive stacks to multiple targets at the same time, which fall off after a few seconds. We'll start with Tom Kench's W, Devour, because it interacts with a couple of his other abilities. Tom Kench swallows a nearby target, then spits them out a few seconds later.Aside from that general rule, the ability behaves differently depending on whom or what he knocks. First up, enemy minions and monsters. 那他可以吞自己人就对了。After devouring one, 他可以吞自己人，然后帮他送到别人。Doing a chunk of instant magic damage to whatever he devoured, along with area of effect damage to whomever they hit. Note that while Tom Kench can eat a bunch of monsters, he can't eat them all. Apparently, Baron, Dragon, and Red and Blue buff are too large to fit in his stomach.This buffet exceeds repugnance. Tom Kench can devour allied champions too.
Whenever he does, he turns them untargetable while they reside in his belly. While Tom Kench has a friend in him, he gains extra movement speed, but only when he moves toward enemy champions. After a couple of seconds, either Tom Kench or his ally can choose when they leave the big guy's mouth. And when they hop or get spat out, they're launched a little way. Finally, Tom Kench can also devour enemy champions. There's just one caveat. He can only do so after he's acquired a taste for them through his passive. Once he's done chewing, Tom Kench can regurgitate his mouthful out, causing it to suffer percent max health damage. Once they're fully slathered up, devouring them drastically reduces their vision and makes them untargetable for a few seconds. While Tom Kench gets so weighed down that his movement speed is reduced to a super slow crawl. Use Devour to get your traditional frontline allies quickly into a fight. You'll get there fast thanks to your speed boost, and once you spit them back out, they'll be well positioned to get into the enemy team's face and wreak havoc. Tom Kench's Q is Tongue Lash. He fires out a medium range skill shot, his tongue actually, that damages and slows the first target struck. However, if he's able to max out his passive stacks on an enemy champion, Tongue Lash will instead stun his tasty target. Tongue Lash can also extend Devour's range on minions and monsters. By hitting Devour right before connecting with Tongue Lash, Tom Kench flicks them into his mouth. Yum. Tongue Lash has a short cooldown and long range, so use it frequently to slow down fleeing targets and build up stacks of your passive. Mercy has no favor. Next up is Tom Kench's E, which has a passive and an active. Passively, Thick Skin turns all of Tom Kench's damage taken into gray health, which he partially converts into real health a few seconds after leaving combat. When Tom Kench activates Thick Skin, he converts all the gray health into a shield that quickly drops off. Note that Tom Kench cannot build up gray health while the ability is on cooldown. Use Thick Skin to temporarily increase your tankiness when you're tower diving or taking heavy sustained damage. 超猛的超猛的。 Finally, Tom Kench's ultimate is Abyssal Voyage, which also has a passive and an active. Passively, his basic attacks and damaging abilities deal a portion of the big guy's bonus health as magic damage. When he activates the ability, Tom Kench targets a location, potentially hella far away, before opening his mouth to begin channeling. At this point, reactivating Abyssal Voyage sends him down underwater as he dives to his target location. But swimming's more fun with a friend, and Tom Kench can take one with him. An ally can jump in for the ride by right-clicking on his mouth as he channels, which immediately sends Tom Kench off on his journey. A few notes for the enemy team. First off, the big guy can't ult with an enemy champion in his belly, and if you're close enough, you can attack Tom Kench as he channels to interrupt Abyssal Voyage, putting the ability on a short cooldown. Was that an attack or an hors d'oeuvre? Finally, Tom Kench isn't exactly the most streamlined swimmer and makes so much noise when he ults that the enemy team will hear him even a screen or so away from his destination. Use Abyssal Voyage to set up ganks. Just wander out of lane like you're off boarding or something, maybe send an innocent alt chat message. Then ult back in with an ally on board. You 不是要跟我们讲他的故事？我有点忘记详细的，反正大概就是他，不是他的故事啊，是他的预告片里面讲的内容。因为那个时候预告片没有中文的，那时候有英文的，我就看一下。反正就是有一个男的，他好像就是很衰啊，然后就过得很不好，这样。然后他就在河里面遇到了他潘根奇，然后潘根奇就跟他说：“我可以带你去一个很棒的地方，可是你要就是他，我很喜欢赌博这样，然后你要。”就是你要给我一个好处，这样，然后他说你要好，他好像说你要就是我到时候我会现在可以帮助你，但如果我要你帮助的时候，你就一定要帮我这样。然后那男的就说好，然后就把他吞了，然后就带他去一个地方，忘记去哪里。反正后来那个男的就是过得到很好的生活，然后也娶了老婆，然后结婚当天汤肯吉就出现，然后就把他全部人吃光，就把全部人吃光。因为他就是跟他说我就是哦，他不是喜欢赌博，他说我很喜欢吃东西，可是因为好像说因为我长得很可怕，所以大家不给我吃东西这样，我又不能去餐厅，所以我现在可以帮你，可是之后你要请我吃东西这样，然后他没请吗？没有，他说的那个就是他就是等到那个男的得到很好的生活之后这样，然
然后他就去他的结婚典礼，然后把所有人吃掉，大吃一顿，好恐怖哦，好恐怖的，所以他的角色其实超恐怖的，真的是个坏蛋哎、欸。可是其实英雄联盟里面很多英雄的角色都超恐怖，提摩的故事也超恐怖啊。提摩什么故事？提摩就是他超会杀人，杀到他不会有别的表情，他只有笑脸啊。哦，超恐怖的好不好？跟钟世阳一样哎、欸，好吃哎、欸、对对，超恐怖的。是啊，不过汤肯奇，因为大家都是很可爱很可爱，我想说让大家知道一下他有多可怕，还是可爱。好了，下一个呢，可以帮我念一下吗 ？Journey。OK， 我们来看字卡介绍。他呢，确定在 PS 版，那7月21号呢会推出。那呢，它是跨平台 ，PS 4跟 PS 3都可以买。它呢是个冒险的游戏。那呢，重点是呢，它呢可以让玩家扮演古代辉煌文明的移民，踏上以远在天边的圣山顶峰为终点的冒险旅程，借由呼唤物体与漂浮飞行的神奇力量来探索辽阔的大地，寻找古代文明所留下来的历史遗迹跟秘密。影片，我喜欢这种美术，这个游戏非常厉害。想说它背后有很大的寓意是什么？就是它这个，反正这个游戏就那种，比如说有人会把它解读，因为它其实没什么字，没什么干嘛干嘛，可是很多人就会去研究说它背后到底有什么含义，就会有，就是会出现很多很多说，嗯，所以就对啊，因为越简单的游戏大家会想的越多，嗯，然后如果你玩，然后呢，我觉得你玩完之后，然后去看那些人家的推论或是干嘛，你会觉得比较。就是远超过一个游戏会带给你啊，就像那种开放式结局的电影，你会去看人家后面的那种心得，所以这游戏就还蛮有深度感觉，可是也有可能就是做的人完全没想那么多，就是一个蓝色窗帘的感觉，但是我就觉得很有乐趣，因为你可以自己去决定说它到底是一个怎样的游戏，对啊，自己去幻想。刚刚一开始的画面还突然想到那个汪达与巨像，嗯，对啊，就是也是类似的。世界比较美丽，世界感比较美丽。嗯，下面一个是二 D 的动作过关游戏，我们看一下字卡介绍。强调动作性与探索要素的 Rayman Adventures 采用 UVR Framework 制作，这个由 Ubisoft 自行开发的二 D 游戏引擎，可以让制作团队打造高品质的二 D 画面与特效。游戏中玩家将展开一连串的大冒险，而神奇的系列作的特色，关卡中也藏有许多意外惊喜与彩蛋等待玩家发现。影片，我很喜欢 Rayman 哎、欸，他们这个引擎超屌。他们可以做二 D 飞风而已，真的超厉害。我看过他们公司的那个示范那种影片，他们在做，他们就是直接可以在荧幕上拉的。哦，就是、真的？真的？对啊。那他们还是做超快的。就是，可是他们还是要测试什么？但是他们反应真的很快。我很喜欢美车超人系列。前几天 Steam 的夏日大特卖的时候，我也是去卖了两台美车超人。我从小时候就非常喜欢，而且雷射超人最最最久以前小时候玩的是，它是教英文的游戏，就它是雷射超人你伸手去打英文。那时候好像还是对，那时候好像是，然后那时候好像只是一个独立，对，
AD 我不知道哎，我忘记了。但是，但是现在也很火。美式冬卷。其实就是一个很像音速小子的游戏啊，但画面很漂亮。瑞面 Adventure 雷射超人。嗯，其实他跟我这样讲，不知道会不会有点过分，因为毕竟他是那个 UB 自己研发的2D 游戏。我觉得有很多手机的小游戏跟他那个形式有点像，就是游戏风格啦，因为比较美式啊，画面都会比较鲜艳。嗯，然后现在手游很多都会那样。嗯，因为手游会需要比较鲜艳。我们之前玩的那个雷曼兔啊，哦，雷曼兔就是雷射超人里面的那个，对，雷射超人里面的配角。雷曼兔红就是因为 Wii 当年出了雷曼兔跟雷射超人的，因为雷射超人的游戏的体感里面有雷曼兔这样，然后后来他备受喜爱，所以他就出了独立的系列，就像神偷奶爸、小小兵独立出电影的感觉差不多。对对对对，哎，小小兵真的越来越红，你有没有觉得你备受关注？没有，我觉得很烦。你觉得很烦？我觉得超烦。为什么？而且听说，因为大家就说，哎，因为他在下面出电影啊，在干嘛？在干嘛？然后就一直贴，一直贴，一直贴，一直贴。哦，你讨人家心烦。关我屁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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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直贴这样。哎，可是我最近才发现，原来小小兵里面有分一个眼睛、两个眼睛的。有啊。我之前都没注意他们那么多。罗伯、Kevin 跟什么？我还没看， Robert, 你们看都还没看。统神已经看了。你为什么会知道统神？昨天跟统神一起上上做活动啊，我就跟他聊啊，然后说，说我跟你讲那个。哇，这是不要看，因为我看了，我二十分钟的时候我就已经这样睡着了。太神啦！哇，这哎，不，没有，我真的跟你讲，这不好看啊，真不好看啊。他跟谁去看啊？不知道跟谁。怎么会有人拖他去看小小兵？他还愿意？我真的不知道，但我就跟他聊，我说：“哎，童哥最近在干嘛？”他说：“看小小兵啊。”他说：“好看吗？”哇，这不好看，真的不看啊。哎，他怎么像睡着啊？怎么像我爸一样讲话会这样子用人啊？我爸讲话什么我敢讲啊？就是现在那种，就这样子，然后这样走靠人，你知道吗？我也会啊，我也会啊，我就是我跟你讲那种感觉，会吗？你讲话总会用人，我跟你讲，我有的时候对啊对啊，会吗？哎，这样子，还是你不会了，这我不会，完了，你什么都不会，傻眼也不会，半瓶傻眼吹不好，他会超级傻眼，半瓶傻眼不好吹，槟榔也不会卖，我刚好卖槟榔，那你干嘛吹半瓶傻眼？我是说我刘海过渡期啦，跳鱼身体的话。你说什么？什么？你没有听过这个吗？什么呢？你这在节目上不能讲，我私底下跟你讲。哦，我知道说什么，他骂脏话是？对对。OK， 龙族教育 Online 自卡介绍。承袭2009年所发售的动作 RPG《龙族教育》世界观改编的线上游戏，玩家将扮演虚弱的白龙，运用最后的力量所诞生出来的。这个应该念什么叫抉择吗？叫者吗？像挺身面对步步进逼，威胁着雷斯塔尼亚大陆的魔物。这超帅，你聊天室又要洗，我能看人家帅习惯。是啊。这个打，这个就像你打大型怪物的时候，还有一点那种感觉。你假的。好哎呦，好像好玩。画面蛮美，超美啊！这个当初就本来就应该要做游戏，这种做的还会有加分。哇，最喜欢那种大型的。想玩，想玩，想玩。他刚刚可好像在 PS 四还是 PS 三？上面的游戏这样，好像我忘记了。我觉得蛮酷的，蛮酷的。龙族教育 Online。呀。下一个是《直到黎明》中英文合版，8月25日上市。No。直到黎明是一款呢典型美国青少年恐怖片为主的恐怖冒险游戏，邀请了好莱坞电影编剧跟电视艺人参与制作。故事描述了8名青少年在某位朋友神秘的死去1年后，来到了偏远的深山，
深深却遭遇到未知的死亡威胁，在电力中断、手机不通的孤立状态下，用尽一切手段撑到黎明到来。Oh no！ 想玩，好想玩呢。想，不想玩。而且他竟然有中英文呢。同学里面刚刚有一个是阿北，那不是吧？那应该就是幕后英雄之类的。Until dawn。只要是恐怖游戏，一看你就全人都会玩，我真的吓都快吓。你说谁全部会玩？就是实况组啊。有吗？对啊，恐怖游戏都是几乎就是实况组。而且到现在那个精神病院还很多人会看呢、欸。哦，因为他真的很恐怖，他真的超恐怖的，我真的不舒服，我不行，你也不行，惊悚我可以，可是这种太恐怖我就不行，我不行，我都不行。我觉得精神病院是把人逼到绝境，因为他就是在追你，他太逼了、啊，然后又要一直这样子开，然后关开关，我觉得好烦哦。受不了，受不了！而且它的电池还有线。对呀、啊，就要一直关起来让它充电，烦、啊。不舒服，我是不会带随身充。可是一定很多人会玩。一定的。那就交给他们玩了，我玩别的游戏就好。我也是。我可以，我可以，我可以，可以给我，可以给我。来，下一个是 UB 宣布了俄罗斯方块的终极版，我们来看一下。它在非常多的平台上面推出啦，除了带来原有的趣味风格之外呢，更有着独特的视觉，以及呢各年龄层玩家都会着迷的游戏要素。这款考验技巧节以及呢快节奏的游戏还支援了多人连线，其中 PS 跟 Xbox One 呢支援四个人连线 ，PS Vita 版呢支援两人连线。影片。Mr. Lincoln, yeah, mm-hmm, yeah, hold on. Abe's really bright and pink, and yeah, can you just pass it along? Thank you. Yeah, absolutely. Have those very shortly, you'll definitely get it. Oh, no, look at all this work. What will I do? How will I get it all done? Nobody will help me out.There's so much work on my desk. What will I do? I'd really love to help you out, but I just don't care. 我以为他要把它消掉，然后就把它丢到对面桌上，处罚。I'm firing each and every one of you. Tetris 啦。噔噔噔噔噔呀！ Yeah. 好，下一个是最近广告也是打很凶的《英雄纪元》，我们来看一下影片介绍，是一款以西方奇才奇幻奇才啊，西方奇幻为题材的线上角色扮演游戏，玩家不仅可以召集以及组织英雄队伍，打造出专属于自己的英雄战队。世界主要描述在天空、幽冥、海洋、大地四大空中。四大空间，到底被偷踢到，到底不去检查？还没时间呢、啊，管辖四空间的主神
其后，幽冥之神引发了诸神战役。经过长久的战斗，冥神最终被封印于地海中的空间裂缝之中。影片，你头还没好，真的。你给我记住，傻眼。好可爱。卤蛋。米粒耳。米粒耳。卤蛋耳。长莲花吗？哎、欸，就是这个声音，吓到我。那天我开台就用这个声音开台。那天开台，等紧，然后我想说，去年是怎么变这样？然后打字说，你声音怎么了？你故意装智障是不是？没有，还有这样直接用这个声音讲话，我想靠，吓到。因为我以为你是真的，就是什么感冒，然后声音这个坏了。啊，我用这个声音是因为我那前几天跟那个欧小倩玩 GTA， 他真的是太懒。然后我就烂到，我就说你是不是玩具贴跟我抢劫的时候一直在转租？他超级超烂呢、欸，他超烂呢、欸，因为很少人会比我烂的、啊，很少人会比他真的超烂。你们后来不是一起打吗？有啊，他很烂吗？我忘记了，因为我们都在玩一些看不出到底谁比较烂的游戏。你在玩什么？我们在玩那种跑酷啊，就是有一个时光比较兔头，他做了一些跑酷的地图啊，然后那个就是。大家都玩得很烂，所以也不知道谁在玩。也分不出来就对了。而且我们那天开了开了在八个小时。哎、欸，你们开到天亮哎、欸！你们好扯哦、喔，超扯的、欸，真的超扯。你们不累吗？不累，你你跳得很像哎、欸！我现在你这样看我，反而想起来哎、欸，我跳很像，你长得很像啊。看他之前像这样，他自从头撞到之后、啊，他一直都这样。他自从头撞到之后，疯狂干掉人。我哪有？头没撞到之前疯狂干掉。约出去吃饭不要找他。真的假的？好、啊，现在不主持。节目直接放掉。还有一个游戏我不主持。点点不累，点点不累，点点哇，连点点不累都 Q 到他、欸，哎呦，生气了。我没有生气啊，要不然去吃大肠包小肠嘛。哎，有点想，有点想，有点想。我是说，有大肠包小肠吗？是什么东西有放大肠包？不是说今天要吃大肠包小肠吗？今天吗？结果今天怎么吃炸？廖哥，你有进来啊，廖哥。今天怎么吃八方？八方云集，我们吃腻了啦，廖哥。我还好啦。那个汤我还蛮喜欢的。我们两个难搞，牡羊座怎么样？我们双鱼座人最好了。其实我跟星座没有关系啊，我纯粹爱吃而已，不好意思。说自己吃。不好意思，你们聊。下一个米，口袋米公布前头天无幻痛。影片直接看好吗？就 Phantom 的、哦，直接看影片是不是？嗯。Phantom Pain。Phantom 哦，不是 Phantom 。是 Phantom Pain。Phantom 痛。好美哦。我是不会去买的、啊。为什么？不知道啊，因为觉得不想，现在都不想再去买了吧。然后就把人家打了。可怜的波拉。科科。很炫的，机子还蛮漂亮的。对呀、啊。
他的手把有点金属感。觉得前面太因为我手机在拉，然后你就因为你的影片那个缩，那你就画，然后突然这样，就很像台哥做的。吓到我！你知道你录的那个影片啊？我在两个月前录。啊，真的假的？因为那个时流行很久了，只是现在才流到台湾。对。然后我两个月前就录了。可是没有时间上传，然后现在快一点上传，我们不好意思上传。那你就上啊，你就上啊，你上啊！你看手机里面对不对？手机帮他上传。不要，我不要。手机，我看一下。你干嘛任性？照片在哪里？我的手机密码，我看一下哦。你为什么两只手机啊？我这个好像是公司的这是谁的手机啊？公司麦卡贝的吧？麦卡贝的，我靠！啊，这是谁的？那是那个吧，那个、哦，这公司的，这真的是公司的。啊、那我们看一下公司里面有没有。公司里面的 APP 好乱哦。快点啊，你上传你的啦。对啊，又没关系，我的都上传好了。他就是因为你上传就不想上传了。没有，因为现在很多他拍的又不一样。现在很多人上传，我不喜欢。又没差。对啊。不要。又没差。我不喜欢被大家觉得我在跟风。你没有跟风，现在大家知道你没有啦。怎样？按你的意思说我有跟风啊？好，不要乱骂人好不好？你不是，你们还在讨论哦，什么时候才要进下一个？关你什么事啊？我跟他先讨论出来怎样？你刚才说我跟风了，没有，都是牡羊座，都是牡羊座，都是火象星座。很奇怪，你们要看什么？都是双鱼座了不起啊？看什么？水象，双鱼座水象还是风象？水象，谢谢。水象星座了不起啊？水克火，谢谢。怎么样？水克火怎么样？来打一架嘛！来打一架嘛！来，你为什么不帮我？你不要跟网络上那些酸民计较。我知道，身体好，身体大头症哦，大头症。我哪有大头症？半瓶山症哦，半瓶山。你等一下，就是睡觉起来就变半瓶山。你自己也很半瓶山，你自己看。变国中生。好了，我们要进广告，我们要休息20分钟，因为等一下呢，有一个就是现在应该没有人不认识的一个网络红人，叫做默默，要去。喂，那休息20分钟，等一下马上回来。我想吃大肠，我想吃。喂，我没有。